我们为什么分手？如果这么容易就结束，那我就不会开始。爱情有那么了不起吗？不管怎样，我会把你变成我的人，我绝对不会放弃。内心激动不代表就是爱啊。我好像快被你说服了，继续说哦。说服了又怎么样？你会回来吗？如果你现在吻我的话，我就都原谅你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，未来戏剧台需要浪漫。